上周五晚，在由爱奇艺出品，与子酱文化联合制作，农夫山泉冠名的中国首档偶像男团竞演养成类真人秀《偶像练习生》播出的第2期节目中，练习生们完成了初次评级表演。而在今晚20点上线的节目中，99位练习生将开启真正的练习生活，接受音乐、舞蹈、说唱的全方位培训，也将根据上周公布的主题曲任务进行等级再评定。部分练习生将面临降级危险。李荣浩传授咳嗽唱法，周杰琼细心纠正错误。自偶像练习生开播以来，李荣浩因节目中的各种反差萌表情，成了网友大爱的 pick 对象。但在今晚的节目中，李荣浩将一改此前的搞笑形象，用专业的声乐技巧去帮助练习生完成演唱。在课堂上，为了帮助练习生找到适合的发音方法，李荣浩提出了咳嗽唱法，让他们用咳嗽时的力量去感受正确的发音方式。在对 F 班练习生罗正进行指导时，他又提出了绕圈唱法，一遍遍示范，一步步引导罗正放松歌唱。最后还小骄傲地说，我只用了10分钟就改变了他。相对于李荣浩经验式的教学，舞蹈导师周杰琼则更显示了女生的细心。在今晚上线的节目中，他将开启火眼金睛模式，洞察并指导每一位练习生的细小错误。而对于 F 班练习生的舞蹈表现，周杰琼则评价，有人接受能力不错，会是黑马。